你有没有过这样的经历？身边总有那么一个人，见面永远带着温暖的微笑，说话轻声细语，从不拒绝任何人的请求。聚会他也会出现，饭局他也不缺席。你问他最近怎么样，他会认真回答你一切都好，但你就是觉得哪里不对劲，好像你们之间隔着一层看不见的玻璃。你看得到他的表情，他也看着你的眼睛，可你就是碰不到他真实的情绪。你开始怀疑是不是自己太敏感，是不是你的话题不够有趣，是不是你哪句话说错了，才让他对你保持着距离。后来你观察了很久才发现，原来所有人都跟你一样，他对每个人都同样的和气温和，可他却好像跟谁都没有真正亲近过。他永远在现场，却好像从来没有真正出现过。你感到好奇、困惑，甚至有点受伤。如果你曾经遇见过这样的人，或者你发现自己偶尔也是这样，那么这期内容请你一定要耐心看完。我们先点个赞，再关注这个频道，因为接下来的内容会彻底颠覆你对合群这件事的认知。如果你平时也喜欢洞察人性，思考人与人之间深层的关系，记得先按个订阅，这样你才不会错过后续更多有价值的分析。好，我们现在直接进入正题。第一个现实真相，那个对所有人都和气的人，可能不是他合群，而是他在用和气做一道防火墙。社会心理学里有一个概念叫印象管理，由社会学家欧文·高夫曼提出。他说每个人在社交场合都像在演戏，我们都会下意识地控制自己给别人留下的印象，这是正常的。但有一部分人，他们的印象管理已经变成了一种自动模式，对每个人都给出同样的温度、同样的礼貌、同样的微笑。这种行为不是因为他们对每个人都有深厚的情感，而是因为他们已经把和气变成了一种安全距离。和气越完美，别人就越难靠近。因为你跟所有人的距离都一样，就没有任何人能真正进入你的私人领域。这就是第一个现实真相。永远和气，有时候不是在靠近你，而是在礼貌地拒绝你。那么问题来了，他们为什么要这样做？是因为冷漠吗？是因为不在乎别人吗？恰恰相反，心理学研究发现，这种对所有人都好的人，背后往往藏着一种极深的恐惧。他们极度害怕被评判，害怕暴露真实的自己之后被别人否定。哈佛大学心理学家吉尔伯特的研究表明，人类对社会排斥的恐惧，在神经层面上跟生理疼痛激活的是同一个大脑区域，前扣带回皮层，也就是说，被别人拒绝或否定的感觉，在大脑那里跟被刀割伤是一样的痛。而有些人，这种痛的阈值特别低，他们可能在成长过程中经历过一些让他们学会不暴露自己才是最安全的事件，可能是某次真诚表达后被嘲笑，可能是某次脆弱示人后被利用，也可能只是在一个情感不被允许外露的家庭环境中长大。于是他们发展出了一套生存策略，让自己成为让每个人都舒服的人，但绝对不让任何人看到真实的自己。这种模式在心理学上有一个更准确的名字，叫回避型依附风格。依附理论的创始人，英国心理学家约翰·鲍比以及后来的研究者发现，回避型依附的人有一个核心特征，他们在意识层面告诉自己我不需要别人，但在潜意识层面其实渴望连接，只是对亲密本身感到恐惧。他们不是不想被理解，而是太害怕在被理解的过程中先被伤害，所以他们选择了一种看似最安全的办法，对所有人都好，但不让任何人太近，用礼貌筑墙，用和气做盾。这就是第二个现实真相。你走不进他的内心，不是因为你不够好，而是因为他的内心设有一道你自己看不见的门。说到这里，我们不妨停下来问自己一个更深入的问题：为什么我们那么在意走不进某个人的内心？是因为我们真的跟这个人有深厚的情感连接，还是因为我们的自尊心在作祟？
我们无法接受有人对我们不够开放，这个问题很重要，因为它牵涉到另一个核心议题，我们对合群这件事的执念到底从哪里来？社会学家罗伯特·普特南在他的研究中发现，现代社会对社交能力有一种近乎偏执的崇拜。一个人如果话不多，朋友圈子小，不喜欢聚会，就很容易被贴上社交障碍、不合群、有问题的标签。但这个标准本身就有问题。人类的社交需求从来就不是统一规格的。神经科学研究显示，内向者和外向者的大脑在处理社交刺激时使用的神经回路有显著差异。外向者的多巴胺系统对社交刺激更敏感，社交对他们来说是充电，而内向者的神经系统对外部刺激的处理负荷更高，社交对他们来说是耗电。这不是性格缺陷，这是神经生物学层面的差异。但我们的社会却把外向当成标准答案，把多社交当成美德，把独处当成需要被解释甚至被治愈的问题。于是出现了一种非常荒诞的现象，很多人明明在独处中才能真正充电、思考、创造，却因为害怕被评判为不合群，而强迫自己去参加各种让自己精疲力竭的社交活动。他们出现了，但他们的灵魂没有在场。这就是第三个现实真相，强迫自己合群不是社交能力，而是一种对自我的背叛。你有没有过这种经验？参加一个你其实不想去的聚会，全程笑着应付，回到家之后感觉被掏空，需要好几天才能恢复过来。那种被掏空的感觉，不是因为你社交能力差，而是因为你在那几个小时里一直在扮演一个不是你的人。心理学家卡尔·罗杰斯在他的理论中提出了一个核心概念，真实自我和理想自我之间的距离决定了一个人的心理健康程度。当我们为了迎合外部期待而长期压抑真实自我，这个距离就会越来越大，最终导致焦虑、空虚，甚至身份认同危机。很多看起来超级合群的人，私底下其实是最孤独的，因为他们跟所有人在一起，却从来没有真正跟自己在一起过。讲到这里，我想跟你分享一个真实的故事。有一个你肯定听说过的人，作家弗兰兹·卡夫卡。他白天在一家保险公司上班，同事们都觉得他是个温和、礼貌甚至有点无聊的人。他对每个人都很好，从来不跟人起冲突，聚会也参加，饭局也去。但你不知道的是，卡夫卡在日记里写道，和人们在一起让我精疲力尽，我只有在独自一人的时候才感觉自己真正活着。他的同事们都觉得他是个好人，但没有一个人真正了解他。他那些伟大的作品，比如《变形记》、《审判》，全部是在深夜独处的时候写成的。卡夫卡的一生就是一个活生生的例子，一个对所有人礼貌和气的人，内心可能藏着最深的孤独和最丰富的精神世界。他不是不想被理解，而是太害怕被误解。还有一个更贴近我们生活的例子，你有没有注意到很多顶级的喜剧演员，比如罗宾、威廉姆斯、金、凯瑞，他们在舞台上光芒四射，对所有人都非常友好，非常温暖，但私下里却长期与抑郁和孤独斗争。罗宾、威廉姆斯在镜头前让全世界发笑，但他在接受采访时说，我最大的恐惧就是孤独。这些人用表面的和气与幽默来面对世界，但那层外壳恰恰是他们保护自己内心脆弱的铠甲。你看到的是永远的微笑，你看不到的是那扇紧紧关闭的门。那么，独处到底是什么？很多人一听到独处这个词，脑子里浮现的画面是一个人坐在角落里，没有朋友，被社会边缘化，孤零零地过活。但这个画面跟真正意义上的独处差了108000里。心理学家温尼科特有一个非常精彩的说法，独处的能力是情感成熟的最重要标志之一。他说的独处不是孤立，不是被迫一个人，而是一种主动选择的、有意识的跟自己同在的状态。这种独处需要一个前提，
你得先对自己足够有安全感，才能真正享受独处。这听起来很简单，但做到的人其实不多，因为独处意味着你必须面对自己。没有社交的噪音可以分散你的注意力，没有别人的存在可以帮你定义你是谁，你必须直接面对那个最真实、最赤裸的自己，包括你的焦虑、你的恐惧、你的欲望、你的矛盾。很多人逃避独处，不是因为他们喜欢社交，而是因为他们害怕面对自己。用不停的社交填满时间，其实是一种逃避机制，心理学上叫做认知回避，通过外部刺激来阻止内部思考的发生。有一个著名的研究非常能说明这个问题。弗吉尼亚大学的心理学家蒂莫西·威尔逊做了一个实验，让参与者独自坐在一个空房间里，什么都不做，只是思考。时间是6到15分钟，房间里有一个按钮，按下去会给自己一个轻微的电击。结果大多数男性参与者宁愿给自己电击，也不愿意独自静坐思考。这个结果震惊了很多人，但细想之下其实并不奇怪。我们的大脑在没有外部输入的情况下，会自动开始处理那些我们一直在回避的情绪和想法。对很多人来说，这个过程是令人不舒服的，甚至是痛苦的。所以他们宁愿选择外部的痛苦，也不愿意面对内部的不适。但这正是独处最有价值的地方。那些你一直在回避的想法和情绪，并不会因为你不去面对它们就消失，它们只是被压到潜意识里，在你不注意的时候影响你的决策、你的关系、你的情绪反应。只有在独处中，你才有机会真正去看见它们，处理它们，整合它们。这就是第4个现实真相。独处不是逃避社会，而是回到自己。这是任何社交都无法替代的自我修复过程。说到这，我再给你讲一个真实的历史故事。你可能知道艾萨克·牛顿。牛顿在剑桥大学读书的时候，曾经因为瘟疫爆发而被迫回到家乡的农场。那段时间学校关了，社交没了，他几乎是一个人待了整整18个月。就是在这段被迫的独处中，他完成了微积分的基础、光学实验的核心思想，还有万有引力定律的雏形。试想一下，如果牛顿当时跟今天的很多人一样害怕独处，不停地找人聚会、刷手机、参加各种活动，人类历史上可能就少了3个划时代的科学突破。独处不是空虚，独处是深度思考的摇篮。还有一个你可能没想到的例子，很多世界顶级的运动员，比如篮球巨星迈克尔·乔丹，他每天凌晨4点钟就起床训练。那个时候，整个城市都在沉睡，只有他一个人在球场上。那不是被迫的孤独，那是主动选择的独处。乔丹在他的自传里写道，那段时间是我一天中最珍贵的时刻，没有人打扰我，我只需要面对自己和篮球。他在那段独处中打磨技术，调整心态，思考战术。当别人还在睡觉的时候，他已经在跟自己对话了。正是这种高质量的独处，让他成为了后来那个不可战胜的乔丹。好了，现在回到我们最开始的问题，那个对所有人都和气却让你走不进去的人，他的独处是什么样的？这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区分，我必须说清楚，并不是所有让人走不进去的人都在进行有品质的独处。有一种独处是主动的、有意识的、滋养性的。你选择一个人待着，不是因为你害怕别人，而是因为你清楚地知道自己需要这段时间来充电、思考、创造。这种独处让你在重新回到人群的时候更加完整、更加真实。还有一种独处是被动的、防御性的、消耗性的。你一个人待着，不是因为你选择了自己，而是因为你在逃避链接。这种独处表面上看起来是享受孤独，但实际上是一种慢性的情感回避。这两种状态从外部看起来可能很像，但内部的心理机制完全不同。前者是自律，后者是逃避。前者让你越来越清楚自己是谁，
后者让你越来越不确定自己是谁，那个永远和气却让人走不进去的人。他的独处往往是后者，不是真正的独处，而是一种用不暴露自己来保护自己的防御机制。他的问题不是太独立，而是太害怕。他不是不需要链接，而是太需要链接，以至于对链接的渴望本身让他感到恐惧。这是一种非常痛苦的内在矛盾，渴望被理解却害怕被看见，想要靠近却不断后退。心理学家布伦尼布朗在他关于脆弱的研究中说了一句非常精准的话：脆弱是链接的诞生地，没有脆弱就没有真正的亲密。那些永远和气、永远得体、永远不让人看见自己软肋的人，他们以为自己在保护自己，但实际上他们在切断自己跟真正连接的可能性。因为真正的亲密需要你让别人看见你不完美的那一面，需要你冒着被拒绝的风险去说出你真实的感受，需要你放下那层精心维护的和气面具，让别人看见你这个真实的人。这很难，对很多人来说，这是他们这辈子最难做到的事情之一，但这也是成长。现在我们来进入今天最后一个，也是最重要的现实真相。我们一直在说，独处是成年人最高级的自律，但这句话到底是什么意思？自律在大众的理解里，通常是跟克制和努力连接在一起的。早起健身，少刷手机，多读书，这些都是自律的表现，但这些都是行为层面的自律。真正高级的自律是在认知和情感层面的自律，是当所有人都在告诉你，你应该更合群，你应该多出去社交，你一个人待着是不正常的。这个时候，你有能力清晰地辨别，这是他们的标准，还是我真正的需求？是当你的社交焦虑告诉你，你必须让所有人喜欢你的时候，你有能力停下来问自己，我为什么需要所有人的认可？我失去某些人的认可，我还是我吗？是当你的孤独感涌上来，让你想要立刻拿起手机打开社交媒体找人说话的时候，你有能力先停留在那个孤独里一会儿，去感受它，去理解它，而不是立刻逃开。这种能力就是情绪调节能力，也是心理学家所说的情绪智力的核心组成部分。神经科学研究显示，我们的大脑有一个区域叫做前额叶皮层，负责高阶认知功能，包括自我调节、计划、判断，而另一个区域叫做杏仁核，负责及时的情绪反应，尤其是恐惧和焦虑。当一个人长期处于高压社交环境中，或者长期回避独处，他的杏仁核会持续处于活跃状态，而前额叶皮层的功能会受到抑制。换句话说，越是逃避独处，越是强迫自己合群，你的大脑就越是在情绪反应模式下运作，而不是在理性思考模式下运作。而规律的、有品质的独处，实际上是在给你的前额叶皮层充电，让你的大脑从反应模式切换到思考模式，让你重新获得对自己的情绪和行为的掌控感。这就是为什么那些真正有深度的人往往都有一个共同特征，他们非常珍视自己的独处时间，并且在独处中进行有意义的思考和创造。不是因为他们不需要人，而是因为他们知道，只有先跟自己在一起，才能真正跟别人在一起。我还想跟你分享一个更深层的见解。你有没有发现，很多人在独处的时候，其实并不是真正在独处，而是在一个人刷手机，他们在刷社交媒体、看短视频、追剧。这看起来是一个人，但实际上他们的注意力全部被外部内容占据了。这不是独处，这是用另一种方式逃避自己。真正的独处，是你关闭所有外部输入的渠道，就只是跟自己的念头和感受待在一起，不看屏幕，不找人聊天，不看书，不听音乐，就是纯粹的安静的跟自己在一起。这种独处才是最有力量的，因为它强迫你面对那些你一直在逃避的东西。我们刚刚聊了这么多，从那个永远和气的人，到他背后的心理结构，再到独处的真正意义，最后到认知层面的自律，你可能已经发现了，
我们今天其实不是在评判那种对人永远和气的人是好是坏，而是在试图理解一种更深层的东西。为什么我们那么害怕不被接受？为什么我们那么努力地去合群？为什么独处会让我们不安？这些问题的答案其实都指向同一个方向。我们对自己的接纳程度，决定了我们对外界的依赖程度。请你试着回想一下，你上一次真正享受独处是什么时候？不是被迫一个人，不是因为没有约到人，而是你主动选择一个人待着，并且在那段时间里感觉到了平静和充实。如果你能想起来，那恭喜你，你已经触摸到了那种高级自律的边缘。如果你想不起来，那也没关系，因为独处的能力是可以训练的。你可以从每天给自己15分钟开始，15分钟不看手机，不找人说话，不做任何事，就只是跟自己待在一起。一开始你可能会觉得无聊甚至焦虑，但请你在那个感觉里多待一会儿，你会发现慢慢的那些被你压在心底的想法会浮现出来，你会听到自己真实的声音。而当你真正听到自己内心声音的那一刻，你就再也不会那么害怕独处了。慢慢的，你可以把15分钟延长到30分钟，再到1个小时。你会发现你越来越清楚自己需要什么，不需要什么。你会发现你不再像以前那样害怕被别人评判，你甚至会发现自己不再那么需要所有人的认可了，因为你已经学会了认可自己。这就是独处带来的最深远的改变。它不是让你变成一个孤僻的人，而是让你变成一个完整的人。一个完整的人才能跟别人建立起真正健康的、不依赖的、不纠缠的关系。说到这里，我想回头再看一眼那个让你走不进去的人。也许他现在还没有找到那种主动的滋养性的独处，也许他的和气面具还没有摘下来，也许他自己也不清楚他那道看不见的玻璃墙是从哪里来的。但我想对你说，那不是你的问题。你走不进他的内心，不是因为你不够好，不是因为你不够努力，而是因为他自己还没有准备好打开那扇门。有时候最深的尊重不是想尽办法闯进去，而是给他空间，让他自己决定什么时候开门。同时我也想问问你自己，你有没有那样一扇门？你有没有一些真实的感受是你从来不让任何人看见的？你有没有一些脆弱的部分是你用和气、用礼貌、用微笑包装起来的？你有没有在某个深夜明明很想找人说话，却还是选择了沉默？如果你有，那请你不要责备自己，因为那只是你过去为了保护自己而学会的生存策略。但今天的我想告诉你，你已经不是过去那个需要靠躲藏来保护自己的孩子了。你已经是一个成年人，你有能力选择另一种方式。在这个世界上，最难得的不是让所有人都喜欢你，而是你敢于让一部分人看见真实的你，哪怕那意味着可能会失去另一部分人。因为真正的连接从来不是靠完美来建立的，而是靠真实。你今天的内容让你想到了某个人吗？或者让你想到了自己？欢迎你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你曾经遇到过那个永远和气却走不进去的人吗？或者你发现自己就是这样的人，你又是怎么看待独处这件事的？你有没有尝试过主动独处？你在这个过程中发现了什么？我会认真看每一条留言。最后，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记得按赞、关注、转发给你关心的人。这里是人性解剖笔记，我们下期再见。